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新竹市的东区，伫昨日暗有一栋28层楼啊，管的社区大楼火烧厝，有两个消防员殉职。啊，这个火烧厝的原因，消防局初步调查是地下室的电缆线来导火。但是住户讲想袂晓呢，讲这栋大楼起无到10年，设备也算新，那火烧厝的时阵，这个排烟的系统拢无发挥到作用咧，这个部分爱搁查。啊，目前这个消防局有开放住户会当登去提生活用品，不过规栋大楼的电力也未恢复，若要回到正常的生活，可能要过几啊礼拜的时间。消防局感谢小组派大包小包，定定来到大楼火灾现场勘检。前日讲，真侪住户被救出来时，因为情形真着急，重要物件拢无找，赶在透早回来，因为无找证件，被拒绝关在门口。有钥匙，有证件，有感应的话都可以，对不对？那我回去帮我解决一下。因为大楼即马无电，真侪民众已经被安置到其他所在。社区主委嘛讲，接下来需要淡薄时间进行安置。当这整个系统都已经受损了，所以说必须要整个抽换，然后更新。我觉得至少这可能要好几周的时间。小心哦，小心！哎，小心！火灾当时，大楼内底拢是白烟，眼前一片崩破。住户因为受到白烟一直咧加烧，大家拢想要知影讲，高年的建筑物先转会出这么大的问题。那有可能哦，是因为这个地下室电缆线起火，造成有扩大的情况哦，造成它这个排烟机它初步是有动作，那有可能让造成排烟机哦在当下哦停止。电线烧拍电着火，不过因为火势受过严，电线却烧害排烟系统在速度。虽然停电了后，发电机有紧急上电，不过嘛因为排烟的电源系统却烧害，在失去排烟的功能。有人认为是巧合，不过全部过程都有密切的关系。我要带小孩去上学吗？住户透早赶紧把囡仔送去学校上课，因为需要等待大楼检修和检修，今麦个人当暂时先住伫咧饭店。另外一边，受民众主动到殡仪馆献花，市长高虹安写批给消防人员加油。除了认为殉职的同事集中烈士，卖追加设备人数预算，希望悲剧未搁再发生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